是一个牛仔外套，也是一个牛仔上衣，小短版的，然后软料薄款。好，那上衣怎么穿搭呢？它其实把它扣起来就好了。当上衣的时候呢，它是有点微缩腰的感觉，所以呢，它是有点小 V 领，然后下摆是缩起来的，是这样缩起来。然后我建议大家可以把它缩在这个上面，缩在上面它就变一个小短版上衣，超可爱的。然后呢，它的肩膀有没有发现它做的有点像蝴蝶飞鼠落肩的感觉？这个领子啊，我觉得穿起来就是让脖子很长，很显白。然后它除了可以搭短裤之外呢，我们卖的超级好的卡其裙，我跟你说，这样搭上去就是一个绝配，很简单，它有很多不同种的 look， 然后打开来讲过了，它就是可以当一个就是外套的形式。然后后背的话，其实后背它算是一个蛮简约的，没有特别的造型，因为它是当外套兼上衣。然后口袋呢，两个给大家超级卡哇伊，重点是扣子呢非常的方便，它是做这种嗲嗲扣。然后呢，当然我们要再打开。整个打开当成是外套，绝对没有问题。所以这一件呢，我觉得 CP 值很高。